在中共党史中，与毛泽东并称为朱毛中的朱，指的是朱德。他被中共视为中共军队和中共国的主要缔造者和创始人及领导人之一，也是中共早期的领导人之一。其资格和声望在中共早期军队中都要高于毛。按理说，为中共建政立下很大功劳的朱德应该可以安享晚年。然而，在中共建政之后，虽然位高权重，但他并没有逃脱被批的命运。1959年庐山会议时，他因为肯定了彭德怀积极的一面而被毛批评。1966年文革爆发之后，看到不少高官被打倒，朱德常常一人独坐，很少说话。很快他也被打倒，称其为大军阀、大野心家、黑司令等内容的大标语不仅贴满了北京街头，还贴到了中南海。其文件被停发，保健医生被调走，行动也受到了限制。朱德同时被勒令交代反毛罪行，其妻子康克清亦被戴高帽批斗。中共中央的档案馆里有一份标号为1966-0523的会议记录，此份文件记录了1966年5月的政治局扩大会议在23日的会议中对朱德的严厉批判，地点是人民大会堂河北厅，主持人是刘少奇。在批判会上，林彪批朱德有野心，说他不服毛想当领袖。周恩来批朱德不可靠，是常委中定时炸弹。陈毅批他想搞政变，想黄袍加身，野心很大。薄一波批他说过这样一句话，自古以来政治上不得意的人都要种兰花。被如此批判的朱德感到很无奈，说我是不是有野心？我80岁了，爬坡也要人家拉，走路也不行，还说做事。事情我是管不了了，更不要说黄袍加身。据悉，此会议是在毛的授意下进行的，目的是警告与会者，即使朱德这样的老帅也必须俯首帖耳，绝对不能成为文革中的绊脚石。不过，同舟共进2012年第七期刊登的周海滨采访朱德唯一儿子朱启的夫人，年过八旬的赵丽萍的口述历史，推断朱德可能是被延误医治而有意害死的。据赵丽萍回忆，朱德和康克清1970年回到北京之后，住在北京万寿路的新六所，再也没有回中南海的住处。由于朱德身边的秘书全部被赶走或打倒，中共又重新为其安排了工作人员。1976年6月21日，朱德被安排会见外宾，因会见推迟又无人告知朱德，他在冷气开放的大会堂待了近一个小时，回到家中不久便感到身体不适，患了感冒。中共中央专门为朱德成立了医疗组。有一次，康克清听见医疗组成员、时任卫生部部长的刘湘平询问主管医生，还能拖多久？医生说，反正现在正在抢救，情况不太好。赵丽萍的女儿是医生，跟奶奶康克清提出来，说朱德现在打的这个针可能不利，可能越打越坏。康克清就跟医生说，这个药是不是换换？他们不听，说是专家组织的意见。没过多久，朱德就离世了。另据海外学者陈破空在《中南海后黑雪》一书中披露，会见外宾当晚，朱德突发重病，紧急送医就诊。按照惯例，当班医生需从中央保健局调到朱德病历，然而情形如此紧迫，却竟然调不到病历。原来两天前，朱德的病历已经被人神秘调走了。朱德病情日重一日，11天后不治身亡。事后朱家觉得事有蹊跷，要求查证，却得知那位给朱德治病的当班医生已经突然死亡。朱德夫人康克清后来逢人便说，汪东兴一日不开口，真相一日不得白。汪东兴是毛泽东亲信，当时任中共中央警卫局长。朱家暗示朱德死于谋杀。除了朱德死因可疑之外，朱德独子朱启在文革中也遭到迫害，于1974年病逝，终年50多岁。
其孙子朱国华在1983年邓小平发动的严打运动中以流氓罪被枪决，死时25岁。朱德晚景凄凉，死因成谜，三代人不得善终，难道不是朱德背弃国民党投共并为之效力的报应吗？